来绍兴新昌县，除了十九峰以外，一定要去的就是大佛寺。这里有1500多年历史的江南第一山体石窟大佛，还有当代亚洲第一的石窟卧佛。从大门进去不远，你就会看到左侧一座水池前，沿着石壁留下一个个小瀑布，而瀑布上似乎有一个通往山洞里的入口。沿着水池左侧石壁中开凿的台阶，一步步走上去。你会看到一个牌匾上写着卧佛殿几个大字，这里就到了卧佛殿前。殿门七开间，石头雕刻的斗拱结构，左右两侧崖壁雕有哼哈二将，庄严肃穆。走进前殿，左右两侧石壁中雕刻着漆有青狮、白象的文殊、普贤两位菩萨。进入正殿，你将看到这座长37米、高9米的亚洲第一卧佛。洞窟内墙壁雕有壁画，与佛像完美融合。整个卧佛依靠山体岩石雕刻而成，是近代经过权威专家高僧参考敦煌、龙门及天坛大佛多次研讨定下的方案，在2003年修建而成。站在卧佛殿前，你还可以看到远处在半山腰中的露天大佛。沿着栈道继续往前走，你会看到左侧山体好似一个个石头球堆起来的，这是火山爆发时雨点粘连凝灰之后滚落形成的球状凝灰岩。再往前走，就来到了千佛禅院，这里有着1075座南朝时期雕刻的石窟佛像。比大佛还要早的就是这里了，整个景区最古老的1500多年的全国重点文物，这是在石壁上面纯手工雕凿的，跟敦煌莫高窟啊、龙门石窟、云冈石窟风格是一样。由于南朝南方少有石窟造像，所以这里的佛像十分珍贵。继续往前走，看过这面山中的巨型佛子，穿过各种门廊，路过檀光尊者舍利塔，在放生池左侧，你将看到这座石城古刹的大门，这里就是通往江南第一大佛的路。穿过前殿，你会路过这一段黄墙黑瓦的长廊，再转两个弯，你将看到一座建在山体中的5层楼阁，楼阁内就是江南第一大佛了。今年大佛正在修缮，所以只能给大家看一下网上的照片了。景区内另一大重要的景点要数般若谷了，这里原是明代采石场，后在2001年经过巧妙设计修建7级婉转的瀑布。共有隧道、地宫。石壁上雕有佛本生故事、四大菩萨等。景区内还有很多各具特色的殿堂，都很值得一看。我还发现了一些以往没见过的神像，不知道大家认不认得这几个神像脚下的是什么神兽呢？